非常高兴参加今天的这一个学习课程。其实呢，我待会只是做一个初步个人的一些想法，然后跟各位做分享。那么我首先刚刚听到几场演讲心中有一个感触来预告今天不是打仗。那么呢，待会要谈的主题刚好是掌握两岸发展契机，开创3层产业新局。所以为什么我会讲到刚刚讲的台语讲的这个怕不是办法？因为呢，有一个叫3C 理论，不是那个全国电子在卖的3C。第一个 C 呢，就是你要能够改变 change； 第二个 C 呢，有改变你产生第二个就是 challenge 挑战；最后第3个 C 呢，你才产生的是机会 chance。所以呢，我想呢，两岸有很多好的发展契机。那么今天这个场合呢，我要特别佩服我们主办单位台湾竞争力论坛真的是把这些重要的议题带到现场。大家集思广益，共同来做一些分享跟探讨。那么呢，我第二个要跟各位报告的是裕达商业科技大学这个名称在昨天之前就变成历史了。我们从8月1号开始把这个学校改名为裕达科技大学。商业，额外跟各位贵宾分享的是，我们的创办人王光亚博士他是在64年前创办了台北裕达商职。那么刚创办的时候是以商业为主，这确实没有错，因为当时工商刚更发达，所以会计这个区块非常容易找到工作，所以他的认知商业就是会计，所以他在中国大陆开办了一个大学，光是郑州大学，我们以前依附在郑州大学下面有一个叫升达大学，是公办民营的，升达大学是我们王创办人投资捐助的，光是会计系的学生就有4000位。学校是18000位，所以这个商业，我想在它的一个经济发展是有它的历史的需求跟背景。但是我在这个学校服务刚好满1年，我斗胆就跟我们创办人董事会建议，我们不能把商业挂在校门上面。为什么？因为时代的变迁，产业的改变非常的快速。如果你是挂在这上面，我想对于我们整个学校的发展就有一个局限性。更重要的，我想今天早上张平昭理事长也谈到。整个服务业的产值超过73%，所以以这样的一个逻辑之下我们在过去的1年，我们就完成这个整个名字调整的一个工作。所以从昨天8月1号开始跟现场特别报告，我们的全称是裕达科技大学，那么更多元、更广泛的来发展。谢谢。好，那么接下来跟各位报告我想两岸有几个数据，因为时间不是太长我重要的重点跟各位报告。我们县长我最佩服的一点是去年我们苗栗县有152所中小学的校长会议，那么每年都会在我们裕达主办，早上8点10分开始会议，县长7点50就到位，绝对非常准时。所以我们今天一定要准时下课，这是县长的原则。那第二个县长又是一个行动式的管理，这也就是为什么说他得到这么多的掌声，这么多的肯定，带领的县府团队。因为他早上7点就开始各主管汇报、开会讨论，所以今天7年来苗栗县有这样的成果，我绝对不是一天造成的，而是真的是有心，更重要的有执行力的团队。所以特别跟各位做分享跟报告。那么两岸在2012年我跟各位报告，光是这个飞机的航班，现在就有1个礼拜就有616班，616班。去年2012年全部有894万人次透过这个直飞，那么从两岸中间再做一个交流活动、观光旅游的活动。接下来其中有218.5万人次是来做观光旅游的，所以这个数据你就可以知道大概每4个里头有1个在搭这个直飞的班机里头他来台湾是要做观光旅游，所以我们应该是从这个区块之下，从这个数据之下逐步来聚焦。那么我要跟各位报告就是这个直飞里头在中国大陆有49个航点，在台湾已经有扩展到10个航点，所以有时候我们很难想象，其实连花莲也有好几个直飞的航点，所以整个台湾的发展真的是跟大陆这里头契机产生了。可是我们如果去掌握，是我们要帮3层开创更多好的机会点，所以这个是数据的一个变化。第二个跟各位报告就是从今年开始，我们所有的团课从4000变成是5000，那么苗栗县更好的机会，我们应该掌握更多自由行，是从1000个人变成2000个人，所以这也是一个倍增，这是一个倍增。
那么你怕是没有办法的，为什么？因为你越怕你越走不出去。所以呢，整个呢这个服务贸易协议呢这些东西呢，我想呢主要就是更多的沟通，更多的了解，那更多的准备，我想我们整个呢就是有更好的一个战力。那么回过头来谈一谈呢，我们苗栗县呢产业整个发展的一个状况。我其实这里头感觉到是有更多的优势。早期呢，它真的是比较属于是一个标准的农业县。那最近5年、8年、10年来的改变，第一个，你看交通非常便利，苗栗县有5个交流道，不止11个，11个哦，对，海线我没算到，抱歉县长，我帮你算到那个1号线而已，我忘了算国道2号哈。那有这个交通就非常便利之下呢，什么东西就会商机就产生，机会就产生，哦，所以这个是呢，我想我们的一个优势。第二个呢，当然主要在县府团队积极开发之下，我觉得呢，整个工业区、科学园区、各种产业园区，正是大力的迈进来发展。产生之下呢，我觉得你早期可能是一个威胁，是一个劣势，今天都变成是一个优势。我们的机会呢，当然取决于说，你如果是只有守在这个3层，其实可能是很难发展的。早上我们经监会副主委也特别谈到，非常多的是一个思维的改变，想法的改变。你怎么跨越？就像说好少子化，我们真的也很辛苦，招不到学生。那个许校长跟我每天都为了招生，背极辛苦，每天在像陀螺一样抠手，到处跑。但是呢，抢别人的人才，这个是我们要做的，对不对？就像找别人的生源。那么现在我们一起努力，我们目标呢就朝向60万大军好了。我们县里如果冲破到60万，你应该给更多奖励哦。我们现在是56万多，好。那么呢，这些呢，所以是人从哪里来，人才从哪里来，那当然学校就责无旁贷。所以我刚刚各位整理一个，就是我们两岸这一个重要的几个发展产业的一个对照。那么台湾呢有几个新兴的产业，中国刚好正好规划了有一个12-5规划重点产业。其实跟我们这边呢，大概就是10大新兴产业呢，整个就是不谋而合。举例来说呢，他们也会发展这个叫做绿色能源，我们这大陆呢就发展节能环保跟新能源。我们这边发展这个叫智慧绿建筑，他们当然是节能环保。我们有一个刚刚我想林召集人特别谈到的国际医疗，他们是积极开放医疗领域，服务医疗。我们进一步呢就会有一些医疗照护。所以呢，远雄就扮演非常关键的角色，一投入就是100亿、200亿。那么呢，我其实在上个学期也特别也跟远雄我们这个赵总裁特别呢拜托，我们就有一个非常积极的产学合作的关系。所以过程当中呢，我们蔡副总也帮我们做最好的一个牵线。为什么？既然要发展这种产业，我们一定要栽培人才，人才够了，所有的品质才会提升。我们台湾的服务业现在必须要提升到国际水准的优质的服务品质，才有办法拿做最好的竞争利器。我举例来说，我们的国际美食，你水准要到位，你不能只有在地的，对不对？那这样子的话呢，他们的感觉，国际观光客一到台湾才会再回来，第2次、第3次，这个是我讲整个观念的改变。那么呢，观光旅游呢，大陆大概就积极发展了旅游业。我们这里头还有一个重点的强项，就是文化创意、音乐、数位内容的新兴产业。中国大陆只要是发展文化事业，还有文化产业，哇，以下时间快到了，好，好，这个是我想不好意思我们尽量精简。好，那么这个会诊之下呢，我们的新兴产业跟大陆的12个规划的重点产业，我们来谈苗栗县在这个两岸经贸有哪几个发展的契机？我会诊的大概有8个。第一个，给县长这个建议就是针对重点产业呢，我们招商引资。我们知道县长非常积极。但是因为太多事情呢，真的需要大家一起来，所以都有办法呢，能够帮忙解决独当一面，配套规划完整之下呢，就可以招揽更多外商来这个地方投资。那交通一便利，其实什么事情就好办。我们举例来说，像博弈这个产业，它最重要的搭配就是要交通，真的要交通，没有交通，其实一切都免谈，一切都免谈。那么呢？第2个呢，建议发展的是观光旅游产业，这个我们很多先进都谈了。第3个当然就是发展健康医疗美容，还有一个叫长期照护产业。长期照护产业，刚刚副主委谈到，我们苗栗县的老人人口是13.6%左右，全国平均是10%，所以我们的特质是这样子的情况之下，那这远雄就发挥积极的效果，家长的效果。那么我们学校呢，与育达科大，我们有一个健康照护社会工作系，我们打算把这里再扩增倍增。
那么我们吸引更多呢银发族到这个地方来常住，或者来这边呢做最后的一个我们可以服务的这个内容，我觉得都是长期照护产业值得发展的一个项目。那么还有建议就是研发生技制药，这个当然是大陆也有这样的一个生物科技产业的一个发展。第四个呢，就是与海西经济区呢对接，发展这个物流产业。那么物流产业，我们这个农特产品直接的对口可以到海西经济特区去设点。我们这边有一个通越物流产业园区。那么我觉得这里头现场大概前置作业都已经完成了，其实就最后需要有企业产业，你就投入资金、人力，我们就开始启动了。那么呢，我们感觉里头我们需要真的就是有人去做，而不是说了一口好话的这个人才哈。那么第6个建议是发展文创产业，第7个是高科技产业，因为这个已经非常成熟了。最后一个当然就是发展娱乐博弈产业。我想这个是呢我们几个发展契机呢，我没有时间一一的赘述。我最后呢是要跟各位分享啊，1年来呢我们裕达科大也因为搭配这个地方的产业，还有整个苗栗县的未来发展，我们将学校定位以应用服务为导向的实务教学型大学。这也是我们这1年来集合所有校内的同仁的智慧，共同想出来，就是以应用服务为导向的实务教学型大学。长照业、观光业、餐饮业、文创业都是服务业。那我们需要就是有什么样的人提供这样的一个好的服务品质？那么服务的品质取决于你的态度、你的概念、你的想法，你有没有办法去达到那个国际的水平？它不是要做专研的学术，不容易的这个领域基础学术的一个专研，重要的就是要把那个基本的概念带出来就够了。所以学校就以观光休闲、健康生活、文化创意为3个重要主轴。我们所有的领域科系都要往这个地方靠拢。刚刚副主委也谈到，我们1年大概有将近2000位的毕业学生，所以呢，非常欢迎今天在座的各位业界先进、各位企业主，我们可以有密切合作的地方，在未来几个重点项目，就是教育部，特别是技职是在未来的4年要投入200亿，有一个叫做技职再造方案。我想副主委非常清楚，也给我们很多的鼓励。重点是什么？这些培养出来的人才是说从企业端先来思考，长照业你需要什么样的人才？我们请企业主来帮忙做课程规划、协同教学、产业双师。学生就教出来之后呢，过程里头还会去到企业里头做半年的实习，毕业之后企业直接进用。所以我们在座的各位工协会的理事长，我要拜托各位，你们有哪一个地方是缺工、没有人才，我们一起来。那么苗栗县当然就是比较大规模的企业还比较欠缺，我们可以利用工协会的力量，有不同的工会一起来。那么这些计划呢，我们就可以取得政府奥委的经费，未来4年会投入200亿。这个行政院长、总统都已经明智一再的宣示，所以叫做技职再造。为什么？因为台湾过去50年来，技职教育提供非常好的能力，非常耐操、耐用、耐磨的能力。我们希望把那一批人再找出来，帮我们企业呢真的挹注活力。这个是呢，我想我们学校的定位，政府的主轴。刚刚我们林召集人特别交代，配合政府的政策走就对了，不要跟政府呢作对。所以呢，这有这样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议题呢，那我们有一个产业学院我们非常开放，也非常乐意来做这样的一个缺工项目的研究，我们来规划，只要是需要的。未来可以呢努力的，我们呢就一起来把人才做最好的培育。我最后还是要再次感谢县长，我们县府团队所有的主管，里头有非常多是我们裕达的校友，在座的各位企业主、各位先进，我们的副主委，还有在座的各位女团人，对裕达科大这么多的一个努力加持跟鼓励跟肯定，我们会更加把劲来往前冲。谢谢。